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视频。你或你的家人是不是每晚睡觉都会打呼噜？是不是以为打鼾代表睡得香、睡得沉？错了，如果你经常打鼾，可能是健康出现警讯，严重的话，甚至可能导致睡眠窒息症，危及生命。今天我们就来揭秘打呼噜的6大健康风险，如何判断自己是不是危险型打鼾，如何改善，让你一觉睡得安稳又健康。快看完这期视频，关心自己，也提醒身边的人，为什么有些人睡觉会打鼾？其实，打鼾的本质是呼吸道狭窄导致气流受阻。当我们睡着时，喉部肌肉放松，气道变窄，空气经过狭窄的气道时会产生震动，就像风吹过窄缝一样，形成鼾声。但并不是所有打鼾都是健康的，有些打鼾只是轻微的偶尔打呼，但如果长期严重打鼾，甚至出现憋气、呼吸暂停，就可能是潜在的健康危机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打鼾可能隐藏的6大健康问题。1. 睡眠窒息症最危险，最严重的后果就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 OIC。 症状：睡觉时打鼾突然停一下，像是憋住了过几秒钟后才猛地吸一口气，鼾声在继续睡醒后头晕、疲惫，白天容易犯困，这意味着你在睡觉时可能多次出现短暂的呼吸暂停，有些人每晚呼吸暂停几十次，甚至上百次，严重影响身体供氧，甚至可能在睡梦中窒息。危险指数：极度危险，解决方案必须尽快检查，可能需要佩戴睡眠呼吸机 CPAP 或接受医疗干预。2. 脑供氧不足，增加中风风险。如果你长期打鼾，特别是鼾声忽大忽小，很可能代表你的呼吸道反复受阻，影响血液中的含氧量。长期缺氧会让血管变窄，甚至容易形成血栓，增加中风风险。危险指数：高风险，解决方案尽早改善打鼾习惯，避免夜间缺氧对大脑造成伤害。3. 高血压、心脏病风险升高，长期打鼾的人，尤其是有睡眠窒息症的，夜间血压容易升高，增加高血压、心脏病、心律不整的风险。研究显示，每晚打鼾严重的人，患高血压的概率比正常人高出2到3倍。长期缺氧会导致心脏供血不足，增加心肌梗塞风险。危险指数：极高风险，解决方案关注自己的血压、心脏健康，必要时要去医院做睡眠检测。4. 影响记忆力，变得健忘。如果你早上醒来总觉得头昏、精神不佳，可能是因为夜间大脑供氧不足，导致大脑细胞受损。长期缺氧会影响大脑认知功能，让你变得健忘、注意力下降，甚至提高老年痴呆的风险。危险指数：中等风险，解决方案养成良好的睡眠习惯，提高睡眠质量，减少打鼾问题。5. 体重增加，肥胖风险提高，你知道吗？胖子更容易打鼾，打鼾又会让人更胖。颈部脂肪过多会压迫气道，导致打鼾加重。打鼾会影响深度睡眠，导致新陈代谢降低，容易发胖，这就形成了一个恶性循环。肥胖打鼾，睡眠质量差，更容易肥胖。危险指数：中等风险，解决方案通过控制体重、改善饮食习惯，减少脂肪堆积。6. 影响家人睡眠，导致家庭矛盾。你可能觉得打鼾没什么，但你身边的人可能被吵得整夜失眠。夫妻之间因为打鼾问题可能会分房睡，影响感情。长期睡眠不足的人，情绪容易暴躁，压力增加，你自己没感觉，家人可是在默默受罪。危险指数：生活影响大，解决方案关注自己的睡眠健康，不要让打鼾影响家庭关系。如果你总是打鼾，以下方法可能会帮到你。侧睡睡觉，仰睡容易让舌头后坠，堵住气道，改为侧睡能减少鼾声。2. 控制体重，肥胖是打鼾的重要原因之一，减重后可能明显改善。3. 适量运动，增加喉部肌肉张力，如练习吹气球、唱歌，都有助于改善气道狭窄。4. 避免睡前喝酒，酒精会让喉部肌肉过度放松，加重打鼾。5. 严重者建议就医，如果你鼾声巨大，有憋气，白天嗜睡，最好去医院做睡眠呼吸检测，看看是否需要佩戴睡眠呼吸机。打鼾真的不是小事，它不仅影响你的睡眠质量，还可能危害健康，甚至威胁生命。你身边有打鼾很严重的人吗？快分享这支视频给他们，提醒他们关注睡眠健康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